好，现在假设各位同学，你的整首歌已经先做完其中一条了。当我们在荧幕上点击这三个 icon 其中之一的时候，它就开始把整首歌就一次播完。那如果播到一半，我再点一次，会发生什么事？比较好的方法是，我们在点击的时候，先把它原来播的音先暂停掉。所以在音效这边有一个停播所有音效，那它会把这个角色刚才播到一半的音色就直接把它卡掉。好，那其实没有也没什么关系的。现在我要建造一个变数，就叫做 tempo， 它是用来控制我的乐器。那譬如说，在小毛驴这首歌里面，乐器设为这个 tempo， 那这个 tempo 在哪里可以修改呢？我再增加一个角色好了，这边有一个向右键，一个向左键。好，我们就选择这一个角色，这个角色我把它放在这里，这是准备让它的乐器到下一个好了。那这个变数我们把它荧幕放大一点。好，变数有三种形式，我选择大型显示，就会只有一个数字而已。我现在这样子放，然后再增加一个角色。我不要这个，我要选这个。好，选择这个键，这个把它放到左边来。Tempo 的起始值我设在这里，假设一开始钢琴音是1嘛。好，当绿旗点下的时候，我就把变数 Tempo 设为这个，把它直接设为1。这个键我让它把乐器加1，角色被点击的时候，就把我的 Tempo 改变1。反过来，这个左边这个就把 Tempo 减1，改变-1的。好，这样看起来就变成了，当我在绿旗一按，预设值是1，我往2、3，这个就会选择不同的乐器。假设我在播小毛驴，这是7号乐器的声音。看，这是不同的乐器，这就是另外一种乐器了。我们用这个方法来控制它的乐器。好，同样的，小星星这里也是要增加一个乐器设为 tempo 由这里控制。2只老虎也要再做一次，有一个。我们把乐器设为 tempo。好，小毛驴、2只老虎、星星，不管同学你是做哪一首，通通把这个乐器把它设上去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直接从这边来控制我们的乐器。当然，你也可以拿这个去控制演奏的速度，也可以让它按一次就加10，用这个控制也可以。或者是你把它做2组嘛，一组是控制这个啊，老师现在示范给你看哈。假设我把这个角色把它给复制一个，复制的把它放在这里，然后这个角色也把它复制一个，就把它放这边，增加一个变数叫做 speed， 就是来控制它的速度。好，这个 speed 也是选择大型的显示。如果你是用滑杆的话又不一样，它变成这样可以拉哦。可是拉的话有时候会拉过，它只能拉到100，所以你的 speed 如果超过100的话，它拉不出来。所以我们这边还是选择大型显示，就这样子。
那这个 speed 是一开始的时候，我这个变数 speed 一开始的时候，变数 speed 先设为标准是90啊。然后当我按一次，我这个后面这两个，这一个按一次的时候就不是 tempo， 是它的 speed 就改变10。然后按另外一个键，它的速度就改变-10，但不是 tempo， 而是速度。好，我们来看看跑起来是什么样子呢？好，当我在播放小毛驴的时候，其实它已经蛮快了，这样速度就越来越快。好，对，音乐不要混杂在一起。两只老虎，哇，这个两只老虎实在有够慢的。啊，不是，我忘记了，两只老虎的程式没有加上去。来看哈，两只老虎这边我只有设乐器嘛，我没有设变速，音乐速度要设成 speed。同样的，星星也是音乐速度设成 speed， 不然这个变数自己跑就没意思啦。好，两只老虎的是有变哈，现在我们来再听一次。好，先看两只老虎，它本来就比较慢的哈。这两只老虎嘛，我们把速度变快，有没有看？很明显就变快了哈。我们现在来看小星星，好，这样不可以把音乐混在一起。有没有觉得快很多？好，暂停，把速度调回去。好，再播放一次，变得很慢，对不对？它可以换乐器，不过你哪知道这是乐器，这是速度呢？所以你应该在背景这边哈，我们背景那边直接把字给打上去。我们在背景地方用这个文字，假设用红的，一个叫做乐器啊不，我们就直接打英文 SPEED speed。啊，你看 speed 出现在这里，那我们把它拉到适当的地方，再拉过来一点，好，大概是这样子。如果这个不好调，等一下我们可以调整这个画面的图片。好，再增加一个叫做 tempo。其实应该 tempo 是乐器嘛，哈，应该这样把它放过来一点啊。你要是有办法的话，把中文打上来，好，这样子看起来比较像。我是用这个 tempo 来代表乐器，你要是能够把中文打上去更好。中文的话，你就是图片要在外面处理。我们这个 Scratch 2.0哦，它没办法在文字上面直接打出中文出来，这是它一个很大的缺点。好，各位同学，请把乐器跟音乐的速度以及3条曲子至少要做完1条，你的作业是3条都要完成。